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布料。今天介绍的是一款迪锦纺。迪锦纺是一种锦纶丝与有光迪纶丝交织的产品，是一款多样化的组织，有闪光的变换，在斑斓的阳光或者五彩的霓虹灯下展现出炫目的光彩，渲染的丰富的色彩。它经过染色呢后整理加工后呢，它有一个防水、防静电、防溶等等特点。它主要的规格呢是包括平纹、粗斜纹、细斜纹、格子等等，是我们家纺产品羽绒服、夹克、风衣的首选面料。这就是今天介绍的一款面料。